哇！突然下大雨了，大家集体在前面。熊熊落大雨，大转区了，足侪台乌托邦，大家赶紧把雨伞提起来清。集体在前面换雨衣哦。15秒，快点，还有10秒。10秒，哎，9、8、7、6、5、4。红灯用要变青灯啊，实在是真紧张。算的头前有10台乌托邦，看什么人雨伞穿上紧。坐伫车内的人，敢若做彩盘同款，现场直播。有人骹手真紧穿好啊，有人穿到一半就青灯。哎，绿灯了！哇，他来不及换，只能先继续淋雨了。好紧张，好刺激哦！突然的。上倒手边这个桥倒摆一直变，才找到伊的雨伞，才要清名就变做青灯啊！油门嘴咧嘛都爱赶紧行。坐伫车内底的人是安尼笑嗨嗨，特别市中口西路的大十字路口，伫31日下晡3点外，因为对流云数例外的关系，北台湾透大风落大雨，袂输是咧做风台。这还蛮好笑的，因为大家都赶着穿雨衣，可是没办法不穿，因为那雨真的太大了。骑之后就突然啪，然后下一大堆雨，就赶快穿啊，不然会淋湿啊。如果剩20秒，会赶快把它穿起来。有人感觉讲停伫路中穿雨伞实在是真紧张，嘛有人险啊雨风吹去。当时的风实在是真透，伫新北市淡水咖啡厅的门口，一个太太甲窗仔门的孔落条条，风一直吹，害伊唔敢放手，目睭嘛闭袂紧。家在咖啡厅的头家赶紧甲门开，互伊入来，若无会真危险。民视新闻台北报道。